热咳多黄痰，寒咳多白痰。无论你是哪种咳今天你就记好这2招，学会了医院你都能去得少。第一就是最常见的热咳，一般表现为干咳少痰，而且一咳就是好长一段时间，咳出来又是黄色的黏痰，还伴随有咽喉肿痛、口干口苦。那这多是呢肺里有热。对于这种情况，我们可以试试虫草川贝膏来调理，它里面的发酵虫草菌粉能补肺肾，还能益精气，同时搭配了川贝母、枇杷叶、蜂蜜配合在一起呢，不仅能补肺益肾，还有清热润肺、止咳化痰的作用。像多年慢性支气管炎、慢阻肺的朋友也可以用上它。寒咳，咳嗽的时候呢，喉咙是干痒的，咳痰呢又是白色的，流的也是清鼻涕，这时候可以取干姜10克、甘草5克，一起煮水10分钟来喝。这是《伤寒论》中的甘草干姜汤，它可以治疗寒饮咳喘的问题。学会了记得分享给身边的人啊。